让技术部门去处理后台。你只要发挥你大堂经理的优势就行了。我这都等了半个多小时了，张淼为你找药，就请了四个小时假出来看病，这取不着票回去怎么上班啊？这个消息一旦传出去，其他银行肯定会来抢这个单子，在这一方面他们都不是吃素的，所以这边你一定要处理好。我去搞定院长。好。谢谢，我是戴瑞的员工，这个医院的系统是我们银行负责。今天出现这种情况非常抱歉，我真诚地向大家道歉，也希望大家可以理解。我们的技术人员已经确认过了，最多十五分钟就可以解决。是，非常抱歉，非常抱歉。以表歉意，我给大家准备了联名的保温杯，一会儿大家可以发一下。谁要那个保温杯啊？我得赶紧交上，回去上班啊！要不这样吧，你们把手里的处方单给我，我先交到药房去，等系统修好了，大家交完钱立马可以拿药走，可以吗？那你快点吧，那是我的药，快点啊！不是，我要找个医生。好的，谢谢各位理解。你好，你是刚才给我看病的那个医生吗？这个不能拿。一天两次，就这些了是吗？然后吃饭服用会保护肠胃的。但是，医生，刚刚那边说我什么医保卡的个人账户什么的没钱，这是什么意思呀？这个可能需要激活一下哈。好，谢谢。来，大家不要着急啊，都有，没拿到朋友来。医生你好，麻烦您先把这些药配一下，交完钱了以后再来取。好的，谢谢。好了，辛苦了，刘小倩，我的，给您药。马强是，给。怎么样，解决了吗？怎么说，我也是做过3年大堂经理的人，这种事情我还是处理的好的。静姐你呢？怎么说，我也是拓展一部一姐啊，这点风波我也还是见过的，所以我带的兵做得不错。听说这次你这个前男友帮了不少忙。今天谢谢你啊。不用客气。我能请你喝杯咖啡吗？不是因为刚刚我帮你一个小忙就有什么回报啊，我只是有话想跟你说。这马上也到下班的时间了，怎么决定你看着办。陆医生，下次见。静姐再见。那行。那我先换上衣服，一会儿楼下见啊。解决了吗？晚上一起吃饭。晚一点吧，我跟陆思静还有话要说。